music 跟那个 mucha 的合体。那我的创意产品是，我的创意产品是那个 ND53D 一创笔电，它是画质的，就是可以用 VR 式的。它技术构成，我技术上来说，就是刻制过的细节是第五层 GS， 然后第二说 Canonical 授权 158.04， 然后第三个是我自己做的，就是这个 Mucha 刻制哦，包含系统调校啦，优化的 APP 参数啦，然后自己包一些有用的套件啦等等的。然后特色就是讲的主打是这样哈，说是专业音乐工作机，然后还是专业美术工作。然后更重要的是无关独权区都非常友善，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改善好的这个更好的使用体验。那有其他特色就是比如赛地利用保护啦，然后类似 MacBook Pro 啊，但是我们是走比较古代一点蒸汽朋克的世界观啊，然后还有一点点游戏化的特性，然后还有精致的刻字化，然后可以当成很自豪的第一间台湾独立笔记电脑品牌，不是台独笔电。反正没什么啊，就像独立书店、独立唱片、独立服饰、独立电台、独立麦当劳，还是独立什么独立书店。对，但是你要说到独立笔电品牌，就要打一个问号。就是三年前大家认为都有不可能。那我们说到独立的电脑品牌，很多人都想到光华牌。可是我是台中出生的，我以前是用电子电台的。2000年以前很多，它主要就是桌上型电脑。那基本上你会 DIY， 你会大学的 DIY， 你会进货吗？就会自号那个专门组电脑，就自号一个品牌。然后为什么可以这样做？因为它都是公版的零件啊，就是基板啊、power 啊、外壳啊，在这里都买，对啊。然后那个拼凑感当然很重啊，对啊。那笔电品牌怎么可能？因为笔电都是特规的零件，你在市面上你没有办法买到零件的。那好，就算很辛苦弄出来，你可以常态出货吗？那保护你有办法吗？这些都是问题啊。那也会有人问说，那不是已经有开源笔电计划了吗？就是说，这个可能几年前大家可以看过，是 Project Novella 那。那不过作品跟品牌产品还是有差别的哦。那既然那我做个作品，就是我证明我自己打造的出来，我做得出来，也做得出来。啊，做品牌产品只是说我要帮消费者解决实际的问题。有点微妙的不一样。那这个社包刀说，其实就两个路线说。第一个就是工程师嘛，会开发一个产品，把产品做出来就没有我的事了。第二个是企业家，企业家，你不是开发产品就好，你是要开发能量产销售这个产品的一个系统。然后这系统还有他自己的生命啊，他的那个什么品牌、信用名誉什么什么啊，各种。那我那时候我就在思考说，那我要解决问题呢，还是我要证明自己？那我到我这个年纪，就是也不小了啦，就是我可以做出这个东西，我可以做出那个东西，就是我年轻的时候会怎么想，就觉得很自豪嘛。然后，但是到这个年纪，我觉得还是我性格怎么讲，比较成熟一点嘛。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解决问题比较重要，帮大家解决问题比较重要。好，这样我觉得证明自己不再重要，说我能力够啊，对啊。那好，那问题是什么？那而且这个问题，我解决这个问题对大家有帮助吗？那我观察问题是这样子哦，毕竟我一开始就是比较注重说这个音乐创作的这种特化型的这个笔电应用嘛。那我就观察到说，那样专业的音乐制作环境，其实现在成熟的哦，就是在欧洲蛮流行的，但是台湾难以普及。那为什么呢？因为台湾的音乐人的养成啊，就是你有或者是在音乐圈打滚很久嘛，然后所以说，就知道
他们那个教育系统成长出来的学生大概是什么样子的、啊？就是你看到很多，就是觉得好像很新潮，或者很做出很多创意的，其实他们的看到脑袋瓜是很保守，然后他们科技又还不够，也就是说他们只会有个答案，你用 Mac 就好了。那他们电脑问题解决的办法，然后另外一方面说，我们一般的 Linux 使用者，就是用 Linux 桌面在工作的使用者，有个状况说，以前我们用桌机为主嘛，那但是你现在写程式，大家像桌上都一台嘛，没有看到桌机哥啊，对，你工作是以笔电为主的时代的嘛，对吧？我们说工作啊，不是说玩电动什么。那个是什么 Pad 嘛，对，看手机。但是我们说工作的话，现在是笔电为主时代。那我们 Linux 爱好者就更弱势了。啊，为什么呢？就是硬体效能性问题。那第一个啊，你不敢买最新的笔电，你一定要等白老鼠用过。然后没有白老鼠，你就等个可能过半年后嘛，然后几个月后比较安全，就是好像比较多白老鼠有灾情哦，没有灾情，对，就敢买了嘛，对不对？那但是有时候还是蛮衰的，买到相容性差的笔电，那就倒霉了，就等那个用三四年啊，就说那个待机荧幕合上去待机，然后再打开就挂机了，对吧？就是相信很多人有这种经验哦，就是他再也起不来了。那第三个就推坑别人啊，就是那个 Windows 使用者还是 Mac 使用者，他不肯换，然后或者不肯换 Linux， 那啊好尽力了。对，就是这样嘛。啊，第四个就是，用 MVP 嘛，啊，是不错用啦，对啊，也可以用开源东西呀、啊，啊，但是有很多专制的地方，对啊，然后就爱叫，对啊，这个不行，那个不行什么之类的。大概我们现在普遍用到的状况，我看到的是归纳成这样子哦。那这是一个很有历史的推广困境，就是对啊，原来系统很强大啊，对啊，对啊，对啊，但是硬体不相容啊，然后就不想做它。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我觉得这是一个矛盾的问题啊，就是你买了笔电辛苦就自己装 Linux， 装起来了也很有成就感，可厂商他不知道你用 Linux， 他不知道，他知道我出货是 Windows 嘛，所以 Windows 都销售一台出去，他是这样算的。然后电脑厂，然后当你跟电脑厂商想要问这个 Linux 能不能装嘛，就是出货就有 Linux 啊，然后说 Linux 不卖啊，干嘛做？稍等我一下，屏幕关机。再等一下，拜拜。那个解析度很旧，是那个只能用一日程序优化，他的行为蛮奇怪的。不同哦。好，下一个，我来解释哈，为什么标题有恐龙？说到恐龙，我们都大概相关记者都会想到这个东西的。那大家看到那一本就知道我大概是哪个年代，因为好像每一年的恐龙本都不太一样。那再解释一下，为什么标题是恐龙？第一个当然是作为系统象征嘛，很复杂。那以前也是比喻超大型企业，就很大很复杂，然后就是那个从基层到最高层，它的那个信息传达，还有那个时间差非常非常非常远。是记得好像现有这个名号是 IBM， 就是说蓝色大恐龙嘛，什么的啊，对啊。那我们回来就知道为什么是恐龙，用这个梗好。那如果说你个别要求品牌商啊，就说我要装 Linux， 对，然后说我们不支援 Linux， 我是为了要出 Linux 笔电，你有量吗？有市场吗？对，然后但是我们只是小小消费者，这是之前多人遇到的状况。我个人很渺小，但企业是很巨大的。
那其实你要改变，我觉得是要团结啊，要团结起来。那我参考思考自己可以做什么，就是如果想解决问题的话，大的品牌他不关心这个，他觉得是小市场的东西。那如果自己做小品牌，照顾我们小社群的，国外其实有成功例子，就可能大家有印象的什么 System 17 Sys Think Page Penguin Interlinux 那个 Tourism 可能最近大家比较知道做资安的那个笔电，听说他们都是拿白牌笔电，那我就想说我也来做看看吧，就来开发一个小品牌，大概跟陈学生是一样吧。于是我就开始系统科技啊，奥迪啊，当然我是说，不是写程式的那一种，就是用写程式的术语来告诉大家做的类似这样子，然后最后你要执行啊，就开始了。一开始我想的很美好，就说哇，这笔电还要再加上特殊的硬体，因为音乐制作的需要，最好是笔电加开动啊什么之类的，想划时代，跟合作厂商要双赢，然后系统客制，然后有特色的东西。然后想象中笔电就这样，说音乐很强大，然后 Linux 它完整驱动，然后客制化的很美观、很舒服、很好用，然后就是穷人的 MVP。那首先我就开始找代工厂商，我找了很多间，啊，插座啊、插机啊，然后金插啊，但是。你每月能卖5000台吗？还要新电路板，还要新的外壳，真的要开模呢？量够填饱肚子吗？然后大家就知道结果应该是这样子的，对啊。我必须说，其中三间里面有一间还是稍微有点有心呐，就是他还真的借我机器啊、检测啊。他最后发现说自己的笔电那个触控板在那个乌邦图底下是没有办法驱动的，也没办法驱动，然后就放弃了。对，然后当然我们觉得说有那么难吗？只是一个触控板而已。对啊，然后大公司大恐龙啊，发现一点小小的问题，然后可能单很小啊，就不做了。这就是你跟大公司打交道就是会这样子。但是我学到一件重要的事情，现在没有一间笔电的系统厂可以全包，没有办法全包，几乎都是那个很多公司合作，就各位手上的不管哪一家笔电都是这样子，它是很多公司的那个集体的结晶，集体结晶，它是很多厂商合作做出产品。那我就想说，那我以来这样的，我用合作的方式，就是那种比较小的客，其他规模的之类的，然后就继续找。但有阵子蛮绝望的，但是看到你的努力和过去的功劳回馈，我觉得很重要，是你以前一定要有努力，要累积过一些东西，就是让别人看得到，这蛮重要的。然后就有人脉，然后这边有三个人，一个是我，就借一下人家的照片哦。然后一个是阿怪，阿怪是那个我在音乐圈的朋友，也是我音乐上的老师，就是他的本名叫陈志汉，就是三天三夜阿妹三天三夜还有牵手的那个作者兼制作的，今年4月4号到泰国去的。然后还有一位大学动漫社学长，他会有伸手帮助。然后其实是我找他们，对啊，然后他就跟我说是我朋友的公司啊，是蓝天电脑。然后蓝天是走干嘛？没有印象，对，一开始吧。然后就是后来知道真相就蛮开心的，就是
就是是一个很好心的大朋友，欸，就是发现原来这世界都是他们带狗的。原来所谓的白牌笔电是这样来的，还有很多电竞笔电啊，甚至什么国内还有微星啊，电竞笔也是台片做的。我以前都不晓得，对，大家可以检查，然后把你的外壳打开，把我说螺丝转开，看里面是不是有 cable 在里面。对，这是还是他们代工的呢，那是不是 Linux 驱动就没有问题啊？然后那这边，你就不用从美国买进台湾蓝天出货到美国的笔电再送。其实体验你问你的需求是什么？然后就推荐，你的需求是我们这一台哦。那做几台？需要什么特质？要电镀吗？要什么什么或者什么奇怪的加工吗？对啊。不过电镀蛮可怕的，就是那个什么烤漆啊。全机烤漆哦，好棒哦，有那个特别颜色呢。然后要10000块。以后就是那样，可能做一个特殊的机器，就是有活动的时候刚讲明好，就是大概是这样子。或者各位什么阿拉伯来的那个什么攀岩王，是什么抽奖，他想买那种很特殊的，可以推荐一下。好，我看到还有，对。此外，我就是稍微修正一下，说是之前想的太美好，就是可能有些要跟现实妥协，想说做一些这些调整，说放弃了特质议题的想法，然后就只有做外观还有系统的客制。好，握手合作吧，那就借我亮机喽。不是我这一台，是以前有一台旧臭臭的，那台是他们借我用了很久。那台笔电我都借了2年。我是测试，然后测试它各种那个展示的性能，还有玩游戏的性能。对，我是借的。对，我就是测试。那我这边就有一个小心得出来啊，只要厂商心得，就是小厂商比大厂商更有意愿，而且他们也比较弹性，而且呢，因为距离比较近，然后。它的利益跟你的利益是比较一致的，它反而就是合作的可能就是成功率比较高，对，小恐龙通的话不会说干话，大恐龙但是也有例外啦，有例外，就是另外一个很大型恐龙啊，可能运动台湾，就是那个他是关心啊，说就是谈这个商业帮助，说少量可以啊，我们优惠你啊，然后就。因为大家不晓得知不知道，就是你笔电 bundle 那个五邦图跟那个你自己装邦图其实不一样的，对，就是你是 bundle 要出售自己笔电，其实是要有授权的，对。然后我是蛮感谢，就是说，就是看到那个台湾可以给我，就是这种优惠，就是要少它，不是几千台、几万台的那一种，对，就不同系的口红嘛，就用三角龙。到这个阶段是 mini， 这样子我评估是可以做，就是可以做这个 mini 的独立笔电品牌，就好像说独立书店啊、独立音乐那样子。因为这个时代哈 ，OEM OEM 厂是让许多成本是外部化的，然后最后最重要的是你是就是一个大家，你要做好这个商业的决策。商业化其实就是这些啦，一定要懂损益表、资产负债表。然后你要掌握你的金流。第三点，我觉得蛮重要的，很多人不知道业务跟行销的差异。业务跟行销差异，简单讲啊，
业务是跑前面前线的，行销是后面在制定计划的，就这点是不一样的。然后很重要是你要培养维系自己的信用，然后这就是很重要的几个东西。然后说更明白一点，就是像最后面刚才最后面那一项啊，信用啊，毛巾流啊，就是说白一点是这样，就是有多少钱做多少是错误的，是你要做个小企业不是这样想，你为了做一个好事要努力找钱来，当然你要先确定你做的是个好事。那更进一步，你还用他们的语汇交涉，反而跟自然的语言不同哦。自然人说：“哦，我很创意，我很聪明，我有想法。”这个是那个世界潮流。抱歉，他们不听这个的，他们听的是量多少、收益多少、信用排单、挂单、发票、营业税，他们是讲这些东西的。所以你要理解他们是什么样的动物，什么样的语言跟他们沟通。不同点列了两个例子后，第一个自然人，我要买个东西，有个不二价，他反而说，20台折扣多少？50台、啊、可能折扣50%，对，大概像这样子。那、不同的点，第二就是缺货啊，自然人说啊，你的笔电3天才会到吗？那我3天后再去拿。然后法人厂商很早，可是这是真实的事情，就是 Intel CPU 缺货哦，今天你是否下定决心排单？所以你确定要吗？3个月后 ，Intel 应该准时能出货。现在不排，到时候没有优先权哦。啊，不是我们那个世界，好像不是我们这个世界的东西，但是你就想办法拼命去理解什么，到底什么意思？啊，排单是这样说，太不确定了，不一定会到时候会有单，所以你不能浮前下单。但是时间到那个时间点可以下单的时候，就是按照你排单的先后顺序来下单。也就是说，你要为3个月后的可能的事情要做个决定，那你要做个决断。当然，这时候还可以回头。你要纯做工程师，你还是要做个企业的。也就是说，这时候你就不是听令行事，你就是要下决策啦。然后你自己要肩负，同时面对客户还有供应商的责任。然后你对两方都维系好信用。这已经不是工程问题了。那你做好准备要承担责任与风险。好，那时候想，好，就够吧，冲吧，我要排单，多少台？好、哦，他觉得很简单，对，要开始写程式了。啊，其实这边我说的程式不是我们的程式哦，是古代程式。程式这个词最早是来自工厂生产流程的设计，这是它原始的意思。那像我跟各个合作厂商窗口去连接，就好像写程式，就好像呼叫他们。那我要知道他们 API 就可以使用他们，那么使用他们就是跟他们合作。那参数就是钱啊、税啊、工时啊、规格啊等等，好吧？那传回呢，就是要传回发票啊，很重要，你的税务。然后出货日什么时候东西出得来，然后再成品东西要做得出来，对。然后经过3个月，那个就底下是我们团队嘛，然后领队说延货公布，要再5个月。对啊，你看客人在后面。这就是企业日常，也是企业常常不跟我们讲的事情。那他们自己内心的世界已经处理掉了。那当你有一天真的变成这样的状况的话，其实就这样，外表处变不惊啊，内心是胆战心惊啊，不能垮被击垮的样子啊。然后你要说服客人，等待是值得的啊，就是你要给他好的理由啊。然后再来，你要调度安排不同工作室，那5个月要干嘛？对，5个月就这样子，没有事干去等嘛。我说你要做别的事情，对对对，就是继续运作。对，不能说我今天那个公司倒闭，然后5个月再开起来，不能这样子，对啊。他说那个
有风险管理的话，你胜过临时死亡搅乱。好在我是有准备啦，就是不断透过粉刷，就是常态揭示 Intel 缺货的可能。哦，那蛮惨，蛮夸张的。以前从来没有发生过 Intel 会这样大缺货，就是从去年到今年一直在发生。然后第二个你要诚实啊，事先提醒你的客人是还是有点风险的，但是要给他们多点那个好处。对。然后再来呢，像我做的是第一批有限量的特点嘛，还有优惠的价格留下客人。对，那你 show must go 啊，对，你要维系好你的品牌。那今年是比较苦尽甘来啊，就是。大概在三月多，终于 CPU 来了，对，就是好像电影里面的画面都元军到的那种感觉啊，对啊，就是啊、哦，终于是这样子啊，对啊，现在比较荣誉啊，真蛮开心的，看到没有最具潜力品牌奖。西装打领带，哦，不好意思，回来要照相。而且还得到国家补助，就是那个新创的那个经济部 SBR 补助，就是7月30号刚通知，啊，好开心啊！对啊，然后第一次跟国家签约啊，然后还第一次知道什么叫契约书，真的是一本书，就是厚厚的那个20-30页，而且他要你印6本，对。然后我很久没有跑影印店去弄这种什么，还不一定要交装什么，不弄就没有办法签约哦。对啊，就好啊，一点小钱。那基本上就是诚实的、啊，然后透明化，而且比较重要是有哪一个笔电厂会经营社群。对啊，我觉得这很重要，就是毕竟小品牌，所以说就有做这样的事情。那其中有一些，因为是做品牌，是做这个公司嘛，那缺货其实比较变小，就是变得小缺货嘛。但是我想很重要是说，你是经营者，你永远是最后享受的，你永远要优先供货给你的客户。对，像我自己的笔电啊，我现在才自己买，对吧、啊？自己的产品，以前都是用舅舅的那一台，可以用就可以用，对，这样子。对啊，就是名下品牌就上轨道啦。对啊，就是我感谢这些，就是很多，然后蓝天电脑它的代理商、企业师，还有香港的 UI 设计团队跟会师。然后这边我不列名字，是因为我觉得可能要保护他们。然后这个简报一开始好像有点敏感的感觉。对，希望他们在香港安全，然后还有约的，对，就在楼下，然后还有那个我的动漫社学长阿怪陈志翰，然后就是可惜就是他4月4号就离开了，就是还没有来得及给他看了，就是、然后知道我这一台笔电很多的有一些的概念是从他来的，然后我是这样报告，就是、那时候去他的那个零钱啊。写在那个本子上面啦，对。然后我是讲太快了，没关系，没关系。好，那个这边是我的官网，还有脸书的粉专，基本上，这是浓缩啊，有些太细的我就没有讲的，对，就是一些我的经验谈。然后如果你想找我的话，就是。你要搜寻 Music Top， 就音乐最高。对，音乐最高。然后，那这边有点工商的特点优惠啦，这样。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什么优惠呢？你照到刚才上课题吗？就这边。然后，在周一前 email 到这个 email， 信中附上该照片。对，然后新闻档。我要公司卡的优惠，然后你就可以享受两千以上的优惠，这样子。然后那个 email 要找吗？
好，这个让他看到，把握把握机会哦。简报也有上网。还没上网，要到星期一才能上网。之前这张抽掉哦，那个一定会抽掉的。他说有限制星期一以前啊，对啊对啊对啊，这都是有布局好的啦。对，就本来是想要弄个小游戏，就藏在那个藏在我简报里面，但是后来想太可能太刁钻，大家猜不出来，就用这个简单的。对，然后再来就那个问题时间，看大家有什么想问我的，就是如果想做个什么任何的品牌，什么想要问的。快哦，快哦，哎，你刚刚说钱很重要，我想请问一下，你去哪边找那些钱，然后你承担的什么责任跟风险 ？OK， 我其实想一下哈，我一开始用两个方式，第一个是那个就找银行有那种小额信贷，就是那种信用卡的小额信贷，对，其实那个是审核最宽松，就是那个最宽松，就是你只要以前好像没有什么那个欠钱不还那一种啊，应该都不难申请到，它额度大概10万-20万可以。所以它主要可以，对，然后你可以活用这个方法。第二个方法，然后说就是很传统的方式，就是不能说凹啦，就是你可以拜托人帮你怎样，对，但是这就考验到你以前是不是信用很好的人，对，就是这两种方式，这是我一开始用的做法，就是说那个。笔电公司为什么肯愿意把接一台那时候是亮晶晶的一台新笔电给我测试，一测就是2年，哎，就一借就是2年，那跟你以前的亏底有关，哎，这样子。好，看看，好，准时提问。工程上，如果我用工程角度来看，就真的也可以啊。我如果是工程师角度是可以，
可是从企业的角度来说，就要衡量到说在销售的课题，因为我们在进攻一个市场的时候，就是你必须花成本去说服那个市场的人，然后用你的电脑有什么好处，然后那个有什么功能、什么功能、什么之类的，甚至你要为了这个市场去特别调教你的这方面的问题。那换来说，音乐专业的市场是一个市场，然后那个 YouTuber 或者就是比较我刚刚这么讲，非专业影片的这个制作人员，这又是另外的市场。然后当你的怎么讲，你的可运。不能说运算时间很奇怪，我想有时候都是有工程师的想法就跑出来，就是你一个人或者你的团队的工时就是那么多，那个就要权衡说，就是你能不能兼顾两个市场，就是所谓的那个市场区隔，然后我这个市场区是在这个 A 市场投入了多少的那个精力去宣传去销售。然后还有支援他们的这个工程技术嘛，那个就是你负荷得了的话，再去做另外一个。那对于小的公司、小品牌，我会推荐说，因为你不是大公司，不太可能同时可以两线、三线、四线作战，那是很困难的。但是你可以先就说先打西线。然后下个月你就是打差不多，再调部队到东线去，这个是比较是我现在的做法，对，我是这样子去做事情的，对，因为是你就是国力不够嘛，对呀、啊，对，好，不好意思，那因为我们议程时间差不多了哈，那如果有问题的话，今天都会在开会的，今天。那个 HD3 都会在我们二楼与帮助提到的摊位，那欢迎有任何问题想来笔电，或者想买笔电，或者想买笔电哦，去找。